喂，婉阳，你去哪儿了？你不是在回公司的路上吗？高总那边我一个人应付不了啊。我有些重要的事儿，你先应付上，我办完了马上回来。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凤仪，你想要吃点什么？随意，你看着点吧。那就还是老样子。好。喂，帆帆，原来那女的和笨女人的未婚夫是认识的，应该还有些感情纠葛。笨女人是不是还在跟踪你爸呀？他们三个是不是一伙的？现在我还没有弄清楚，案情好像有些复杂。有情况再联络。景帆，你不配叫我的名字。你怎么也来法国了？看到有人来偷情，就过来看看呗。我记得我8岁的时候见过你，20年没见了，我以为你早就放弃了。你想怎么样？别在这里闹，有什么事回家说。你还有家吗？你有想过我妈的感受吗？你宁可在这里哄一个跟你没关系的女人，也不回去哄哄你老婆。为什么？她等了你一辈子了。你别闹了好吗？赶紧回家去，好不好？说呀！为什么？你还问为什么？
你就不喜欢你妈？凤仪，怎么了？是我认识你在先。如果当年不是你妈使手段分开我们，我才是今天的乔太太。你说什么？凤仪，能不能别说了？我为什么要闭嘴？我都忍了一辈子了。你想知道原因是什么吗？根本就是你妈抢了我的男人。当年就是你爸带着我去别墅跟你妈讲离婚，你妈接受不了，还大打出手，几乎要将我掐死。是他自己不小心撞到后脑，才使得我们3个人一生都不幸福。季凡，你别闹了，先回去吧。别说我不念父子之情，我现在给你2条路：第一，带着这个女人永远离开乔家，永远在我面前消失；第二，如果你既舍不得这个女人，又舍不得乔家的荣华富贵，那么你们2个去我妈面前磕头认错。如果我妈肯原谅，那我就随你。我是你爸，凭什么我的人生要由你来决定？因为是你先决定了我的人生的。你侮辱我妈，就是对我宣战，看我怎么整你。跟我来。为什么跟踪我爸？我没有。谁指使你来跟踪的？我不是跟踪你爸爸，我是跟踪你爸的女人。那女人跟你什么关系？不关你的事。不过我向你保证，我今天的事我就当什么都没看见，什么也没听见。那你是不肯说了？相机给我。干嘛？拿来。我爸跟那个女人的照片啊，拿来。不行，这照片对我很重要。给我。哎，干什么呀你？你敢打我？搞定！哎，等一下，我把所有照片都给你，你把这个给我吧。可是我现在又不想要了，除非你先告诉我，是谁派你来的？你要查什么？我真的不能告诉你，你怎么威胁我都不会告诉你的。给我吧。说了。那我就把我们的照片放到网上去。那我把你爸的照片也发到网上去。随便你了。哇，
欧洲的网络怎么这么慢啊？乔金帆，你无赖！你快把照片给删了！乔金帆，拜拜。等一下，开下门，开下门！ Eh, s'il vous plaît, mademoiselle, il faut payer ici. Sorry。 Merci. 我都已经答应跟你交换照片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要先告诉我，你在查什么？我们心平气和的把事情解决了，不好吗？行啊，那我先睡一会儿，等我睡清醒了再慢慢跟你聊。后院起火了，先管好你自己吧，别操心别人。 喂，哥。什么？林天失踪了？公司……好，你别担心，我打给他。哦，对了，哥，先别告诉爸。好。您好，我是莫林天，我正在开会，不方便接听您的电话，请留言。林天。 听说你今天没去公司，电话也关了。我们都很担心你。如果你听到了我的留言，就给我回个电话。怎么样？未婚夫失踪了，关你什么事？手机都关了，除了偷情还能干什么呀？你以为全世界的男人都跟你爸一样？ 喂，喂，能不能问一下他们什么时候到站啊？反正不会去机场，想回去捉奸啊？难，来不及了。没跟你开玩笑，能不能问一下？自己不会问啊？不会法语啊？ Excusez-moi. Excusez-moi. Hollandais, s'il vous plaît. Où allons-nous, s'il vous plaît? Glala destination de space. Et dans combien de temps arrive-t-on, à peu près? Merci. Ok, merci. 他说很快就到了。真的啊？不信啊，不信你自己问啊。要不然你就在这里下车，反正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出了事可别赖我。照片还没拿到，我是不会走的。随便。 我拿了东西，马上就走。
你随便坐吧，我把东西拿给你。嗯。我可以打开看看吗？包了很多层胶纸，你还是回家看吧。我是想看看，里面有没有我给你织的围巾，还有小礼物。你还是在车上看完之后就把它给扔了吧，带回家让你丈夫看到不太好。这一切就变得那么一文不值吗？你好无情啊！你还想要我说什么？是你放弃我在先，把我这一文不值的穷小子丢弃在路边。你听你妈的话，离开我，去嫁大款。你现在翻身了，对吧？看来我过来是个错误。再见。来雪，你到底为什么回来？我从来就没有结过婚。每一次，我妈让我相亲，每一个相亲的对象她都很满意，可是我就是不喜欢。没有你在的日子，我真的觉得很痛苦。我很想你，莫凌天。你认为我伤害你？你觉得我是真心想伤害你吗？每一次给你发邮件，都是我妈让我相亲之后，我都很想跟你说，凌天，你带我走吧。每一次我看到我身上的纹身，我就很想你，好想你啊！